你都唔愛住。最緊件事有事啊嘛，但係後鬧佢後愛咁正好。我整完單鬧到。你累不累呀？這樣。崩潰嚟那吹牛發紙包紙咧？劍條咧，劍條不如放歸佬。你咩來嘅啦？會試嘅啫。啊，來會試咗接屁啊，等佢接屁。係啦，什麼講佢同佢要錄嗎？对，也就是你这个世界级大明星之后，在香港、台湾，令世界很多名人。你係咪知道我咩結多共啊？真的。我哪裡走過？我每天在這裡喝的。我老是感控啊，感控。用牙婆。哎呦！用牙婆笑到打得到。你這個地方。啊，優雅安靜，聽着山泉古琴，看着繡珠蘭花，簡直是神仙過的日子啊！我最近有一個特別的愛好，我把掙的錢全部投在這裡。雖然我這裡有山泉古琴、繡珠蘭花，也只有我一個人聽，一個人欣賞。那怎麼聽着？好了，對，都有了。我的。你說，和你去了美國會怎樣呢？我如果沒有其他人，咯吱的，咯吱的。好了，不說這個了，我帶你到旅遊。好來了。